阿摩斯书第9章，我看见主徛伫这段边，伊讲，就讲挑会顶座，讲家己做摇动，互厝顶陷落来，缀着众人的头壳，缀无死的，我要用刀杀死。无一个走袂离，连一个都无留地。因若挖空撞入去阴间，我嘛要对遐甲因掠出来。若爬上天，我嘛要对遐甲拖落来。若秘伫加密山顶，我嘛要甲因找到着。掠出来，若瞒过我的目睭，去秘伫海底，我嘛要命令蛇去咬因。因若互对着掠去，我要对遐命令刀剑，甲因杀死。我要甲因顾条条，毋是要保护伊，是要甲因刑罚。至悬的上主，万军的统帅，一日望着地，地就烧扬。所有住伫地上的，拢会哀伤，全地会亲像尼罗河涨起来，亲像埃及大河的水降低。伊伫天顶起伊住的所在，伫地上下强创的地基，叫海水来摒伫地上。伊的称呼是上主。上主讲：以色列人啊，我对待恁，减毋是甲对待古时人相款。我减毋是有带以色列人出埃及，有带非利士人出加菲土，带叙利亚人出迦南。我至悬的上主，紧紧地看这个有罪的以色列国，要对地上甲伊消灭，毋久袂甲雅各的后代拢总消灭。上主安尼宣布：我要出命令，甲以色列家放伫胎仔，甲万国做伙刣，连一粒细粒石头都无要互伊落去。我的子民中间所有罪的人讲：再好袂入着阮，袂临到阮，这个人拢会死伫倒下。上主讲：伫迄日，我要重建大卫倒坏的布边，我要修补伊的破隙，要对荒废中重新起造，互伊恢复早前的情景，互以色列会当得到剩落来的以东人，以及所有属我的国家。要成就这个事的上主安尼宣布。上主讲：日子得要到，收割的会互瘰残的入着，搭葡萄的会互种葡萄的入着。大山会滴甜酒，小山会流新酒。我要带我受掠的子民以色列倒转来，因为重建荒废的城市，搁住伫遐，因为栽种葡萄，啉出产的酒，因为耕作果子园，食出产的果子。我要互因徛起定根伫家己的土地，因袂阁互人对我赏赐互因的土地毁起来。上主，恁的上帝安尼宣布。